哎，大家好，我是小罗啊，是拿了一个金牌啊，其实没什么意义，就招人恨。抽到3封挑战信了，就很招人恨。我觉得这个赛制也挺奇怪的。我想起来小时候有一个游戏，不知道你们玩过，叫《水浒传英雄卡》，很久远的一个游戏，就是你吃一包干脆面会获得一张英雄卡，然后一人出一张，然后大家在那翻过来，就是你啊，其实就是赌博嘛啊，只不过赌的不是钱啊，是大宋的气运。我们那时候巷子里面有很多小流氓啊，他们很变态，他们会喜欢抢你的英雄卡，我觉得非常的变态，因为他们明明可以抢你的钱，对，他们就抢你的英雄卡，对吧？很奇怪，就好像你去洗劫了一个赌场，然后把人家扑克牌拿走。我觉得，因为他们抢我的卡，是因为我的卡里面有一种卡叫金卡，你知道吧？就它的金卡其实也是普通的卡，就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商品一有这种差异化之后呢，就特别容易让人上头。然后我觉得商家也特别喜欢去制造这种差异化。有一年父亲节，我去一个奢侈品店，想给我爸买个皮带，我自己试完之后，我说你好，这款不错，但我爸比我胖，你们帮我拿长一点的。他跟我说长一点的贵1000，我说你要不要听听看你在讲什么啊？你是奢侈品啊，你现在跟我谈成本啊？啊，那你牛仔裤破洞的时候能不打9折呢？你在防我什么？你怕我买3条之后嘎出来做一条新的吗？难道真的会有人因为所有长度的皮带都一样价格，就故意去买最长的那一条吗？然后绕了一圈之后，当啷一个尾巴在后面。别人问他说：“你这什么东西？”他说：“哦，我这个是资本主义的尾巴。”我觉得奢侈品你就要好好给人提供奢侈的感觉就可以了嘛，对吧？我给我爸买皮带，我就希望我爸戴上之后，别人会说：“哦，你儿子有钱，对吧？”现在我爸绕了一圈之后，只能到这里。别人看到说：“哦，你儿子有钱，但不多。”我爸也奇怪说：“怎么我儿子勒紧裤腰带，给我买了一个勒得这么紧的裤腰带？”电子产品也是这样，科技产品也是这样，好好的产品设计完了，莫名其妙多一个 Pro 出来，莫名其妙什么东西都有 Pro， 现在连冰箱都有 Pro。冰箱，我看到一个冰箱 Pro， 它的区别是它有一个专门放水果的小抽屉，这也太 Pro 了。没有你这个抽屉，我都不知道水果放哪。然后它还有一个 WiFi 功能，它还有一个 WiFi， 我一个冰箱为什么要连 WiFi 了啊？你是怕苹果在里面信号不好吗？是什么？我有一次去买一个那种智能手表，2款普通跟 Pro 长得一模一样。我说我眼神不好，这款 Pro 是大一点吗？是什么？他说是的，先生，内存更大。我说手表要什么内存呢？啊，能存住时间吗？他说先生你有所不知，这款 Pro 呢，它有一个血氧功能啊，它可以测血氧。朋友们，我当时我都不知道血里有氧。我说 OK 不抬杠，那所以血氧低了会怎么样呢？他说血氧低了会头晕。我说我不用看表，我也知道我头晕啊。我想问，现在科技是已经溢出了吗？哈？为什么这些发明家你们是不是不在乎人类？我觉得科技是应该用在刀刃上的嘛，什么东西都拿来乱升级。你看我们人，我们本来洗衣服，大家都是用肥皂，对吧？用的好好的，然后就有个小机灵鬼跳出来说，要不我们把它磨成粉吧，然后就有了洗衣粉。然后过几年有个更聪明的人跳出来说，要不我们再加点水啊，然后就有了洗衣液。到这一步就很奇怪了，我自己洗衣服也会加水的呀。最近还有一个更变态的发明，是把洗衣液装在一个小袋子里面，叫什么洗衣凝珠啊？说扔到洗衣机边转之后突然爆开，你要干嘛？你要杀衣服一个措手不及吗？衣服突然就死了。我有个朋友，他就是卖洗衣凝珠的，他就是卖着，他跟我解释说，这个东西之所以贵呢，是因为包裹的那层膜是一个非常牛的科技。因为它遇水即化。我说这么牛的科技，你不应该拿去包蟹肉棒吗，朋友？反正我买了一块没有血氧功能的手表，我可以接受功能溢出，但你至少让我可以跟我朋友炫耀吧。我这功能我怎么跟他炫耀？说朋友，你看现在92、100。我觉得手表就看时间的东西嘛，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现在大家在手表这个领域有很多很奇怪的价值观。我有朋友跟我说，电子表都是最 low 的，
最厉害的表都是上发条的。我说为什么呢？为什么？电不是很伟大的发明吗？富兰克林当年为了发现电的存在，在一个雷雨交加的天气，把钥匙挂在风筝上面去放风筝，这多危险啊！风筝被吹跑了都没有钥匙回家。我有些朋友会戴那种很贵的表，天天在我面前跟我炫耀说，你知道吗？我这个表相当于你老家的一栋楼，我说什么钟楼啊？什么叫相当于一栋楼？他跟我说他的手表相当于3线城市的一套房，我当时就觉得他手表好耀眼，我感觉看他的手表要找一个中介，而且他那块手表还是改装的，我真的不能理解，朋友，你已经有一块30万的表了，你还要去改装它？如果我有一块30万的表，我要改装它，我只会把证书镶在上面。他问我说：“你见过改装的表吗？啊，你见过改装？”我说：“我见到是见过，柯南有一块。”你不觉得这个行为很幼稚吗？我问到后面我都有点生气。我说：“朋友，就是我们走的时间是一样的，这件事情你知道吧？啊，怎么时间就是金钱？我们是汇率不同。”他说：“别生气，别生气，来说说你的手表有什么厉害的功能？”我就后悔没买那个带血眼。谢谢大家，我是小罗，谢谢。大家好，来，我们先回到人间一下吧。我们先我要讲一个我其实从来没有讲过的素材，就是我大学毕业的第一份工作其实是船员，就是在开那种商船，在远洋做驾驶员，开那种大集装箱什么的。选择这个工作是因为感觉这个工作就是浪漫而自由，但是上了船发现就是这个船上呢就是偏偏没有自由。你知道，就是我们这工资很高，但是我们工资高都是拿我们的自由换的，就感觉很像在坐牢，你知道吗？就只是坐牢的人他是先挣钱再失去自由，我们是每个月按时给的。我们其实一出海就7个月，一出海就要跑7个月，你知道7个月21天就可以养成一个好习惯，7个月210天你可以养成10个好习惯。你要是实在无聊，你甚至可以先养成5个好习惯，然后再戒掉5个好习惯。出海半年，归来仍是不良少年。我本来想我环球旅游吧，我是无聊，那我就当环球旅游了吧。但是你知道吧，就不是你决定的航线，公司不知道为什么就一直派我去非洲，就一直派我去。我本来有一些航海梦想，想要致敬各路伟大的航海家，但我感觉我一直在致敬郑和。我天天待在南半球，我感觉我头上的旋儿都反了。就是你知道，在南半球待久了，你会特别想念北方，你会特别想念，我好想念我北方的福建老家。我做实习生的时候，反正还是有很强烈的航海梦想，但我发现那些老船员，就是他们完全对这些一切都非常的麻木，他们觉得这个什么航海就是上班，他们觉得一切都很麻木，见怪不怪。有一次我夜航过了一个群岛的时候，我甚至看到过一个火山正在喷发。我说哇，好浪漫！我说二副火山，他居然跟我说，哇，我来了好多次了，我一直以为那是个灯塔。灯塔没有冒烟的吧？人家虽然落后，也不至于灯塔烧柴火吧？他对一切都很麻木。我就像有一天我告诉他说，二副路飞，那里有个路飞，他会跟我说，我以为是个渔夫，他来了很多次了。那我们去非洲，我们其实是要经过很多海盗区的，这班人连防海盗都防的一种班味很重的感觉。就是他们防海盗是防给公司看的，好像就是海盗来了无所谓，但是如果公司发现你没有好好防海盗，可是要扣工资的。我们会在船舷边上弄那种一圈一圈那种高压电网拉一圈，其实都没有通电，因为怕电到自己人。然后会挂一个牌子啊，上面写高压危险啊，写的中文。他说这个电网是国家电网吗？海盗英文都不一定看得懂了，写中文，你说怎么你就赌海盗里面有中国人是吗？就中国人只骗中国人。然后他们会在船舷边上放一个那种稻草人啊，假装有一个人在那里瞭望。我说都这种时候了，咱就放一个人在那边会怎么样呢？你放一个稻草人在那边，你防海盗还是防海鸥啊？对吧？而且你就是稻草人没有成本，那你要放你就放一排嘛，你就放一排稻草人，万一海盗读过兵法对吧？他一看哇，草船借箭。
然后他们请那种为了贪便宜，请那种3个那种安保人员上来保护我们。那3个安保人员不知道哪个国家请来了3个，枪都开不清楚。上船之后要试枪，我们扔了一个油漆桶在船尾飘远，他们就动一枪打不到，动一枪又打不到。我说那完了，油漆桶都打不到，那海盗要是化妆成油漆桶，那你不是更打不到？然后那个船长就很淡定，他就说：“哎呀，不要急嘛，到时候就打到了嘛。”我说：“这怎么让子弹飞啊？现在啊，什么叫到时候？到什么？到30年后子弹正中眉心啊？”我说：“你这个枪厉害了，你这个枪打出来子弹延时效果的啊！你这什么弹道啊？你这个弹道是衰迟弹道吗？”然后3个安保人员就跟着我们跨越印度洋，绕过好望角，嘣嘣嘣就跑到那个西非的一个叫几内亚湾的地方抛锚，一个锚扎下去，然后3个安保人员就走了，然后海盗就来了。哦，真的，但那西非那边的海盗，它不是那种很吓人的海盗，它是那种冷兵器海盗，它的工作模式是半夜偷偷到你的船边，如果你没有发现它，它就会上来抢你的东西，但如果你发现它了，它就会假装自己是在捕鱼，它这个工作模式很特别。我们一般是上班摸鱼，很怕被发现。他们是一被发现就开始摸鱼，然后你知道，然后我们其实大概在那里抛了30天的锚吧，30天锚，然后那帮海盗就天天来，其实到后面我们都很熟了，然后来了之后打个招呼，他就发现我们戒备森严，然后就很落寞的离开，然后也不知道怎么跟他们领导交代说，嗨，今天又摸了1天鱼，但是你久而久之，你会发现他们一开始只是7、8个人钓上来3只秋刀鱼的。但是他们每天都抢不到东西，每天开始捕鱼，他们捕上的鱼越来越多。我到了进港前，他们每天有时候能钓出10几条秋刀鱼上来，真的到进港前哦，他们有些不怎么来了，可能是发现就是捕鱼可能比做海盗挣钱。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正能量的结局，对吧？就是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我大概跑了6年船左右，我跑了大概6年船嘛。我觉得到了后面真的是这样，我明白，就是什么浪漫的东西，你经常去之后，你就会很麻木，你对于一切都会变得很麻木。就是我觉得陆地上的人可能都会在说什么我很想要去马尔代夫，对，我想要去马尔代夫。但如果你经常去非洲，你要经过印度洋，你就天天经过马尔代夫。你经过马尔代夫，就跟你经过一家路上卖某劳一样。就是有的人还说什么心中有海，哪里都是马尔代夫。你人在海上，你心中就只有卖某劳。你在船上你吃不到，你船上你就只想要吃你吃不到的东西，你知道吧？船上有大龙虾，但你只想吃小龙虾。因为船上我太想吃麦某劳，因为大厨不会做，你知道，大厨会做华某式，但他不会做麦某劳。大厨会帮你做好什么汉堡，然后牛奶，然后苹果切片放在那边。我说那玩具呢？我记得我最后一个航次大概有跟几个实习生在国外靠了一个港口，然后下地之后，他们跟我一起下地。我说你们准备去哪里玩？他们说三副我在网上查了一个沙滩，我觉得很不错。我说去沙滩，你们该不会是要去看海吧？我说我不去。他说那三副你要去哪里？我说我去码头整点薯条吃。谢谢大家，我是小罗。大家好，大家好，我是小罗啊。然后我也看了播出了，非常的羞耻，感觉在电视上站没站相，坐没坐相，一点都不像喜剧之王。我感觉我跟他们站在一起，感觉就是那个画面是喜剧之王和他们的朋友。其实我是这个组里面分数最低的一个，有一种名校里面吊车尾的感觉。我高中就是在一个名校里面吊车尾。高三的时候想要最快的提升成绩的方式就是把作文写好，因为那个分数真的很多。但是我的文风怎么说呢？就是梗很多。然后我们老师说你不要用那么多奇怪的修辞嘛，让我写一点内容深度严肃的东西。他推荐我去看一个叫许知远的人的书。看了，真的买了《中国纪事》、纳斯达克的一代，买了一堆。我背了很多许知远的金句。我上考场之前，我脑子里都是许知远的金句。我本人高考作文第一句话：这个时代病了。0分，因为大梗不能放在开头。我就是挺喜欢修辞，我就喜欢细枝末节的东西。我觉得有的时候人因为太注重内容而忽略细枝末节的重要性。我是一个福建人，我到现在都没有理解为什么福建人对于一个食物最高的尊重居然是不放盐。我妈经常跟我讲的一句话是：今天这个汤很好，我故意没放盐。我说你不应该是不小心没放盐吗？你的越贵的食材他们就越不放盐，比如说老鸡汤他们是不放盐的，但是普通的小鸡的汤他们就放盐。
怎么鸡是越活越咸吗？还是老鸡会跟小鸡说，老子吃的盐比你吃的米都多？老鸡也很无奈，说我一片真心换来了一个无言的结局。我是属于那种山猪吃不了细糠的那种人，吃不来什么食物的原味，就喜欢调味料的味道啊。就这么说吧，13香小龙虾跟13香澳洲龙虾对我来说是一样的，就什么钱不钱的，喜欢的就是王守义这个人。我当时经常求我爸妈，我说我们放点盐吧，不放盐不好喝。他们就会说，哎，暴殄天物，放盐就暴殄天物。他跟我说这个汤很好，不放盐就很好喝。我说那放了盐不是应该更好喝吗？哎，这个道理是不是像如果有一个帅哥，他长得很帅，他剃平头穿白 T， 他就可以很帅。但是问题是，帅哥留了发型，再穿了西装，他只会更帅啊！你不会说一个帅哥穿西装是暴殄天物吧？你只会说哇天物我一个暴殄。还有一种情况就是，他们跟你说这个汤不能放盐，因为这个汤很补。哇，这句话我真的从小听到大，7、8岁就开始叫我补，我都不知道7、8岁我要补什么。每次学习成绩不好就一碗猪脑放在那边，学习成绩不好应该补什么？应该补课啊，应该补什么？我不是不尊重这种食补的概念，但咱们就说吃啥补啥，这个逻辑是不是有点太简陋了啊？我们闽南地区有一个风俗，就说吃那个猪脚面线是驱邪的。就是说家里如果有人坐牢的话，出狱之后要吃一碗猪脚面线，这个是在补什么？是说当时跑得不够快，所以我邻居家小孩就特别喜欢，就特别听大人说话，很爱喝汤，喝汤长大，真的特别补，没到30岁就痛风了。他现在追求是一个东西应该毫无营养，他身体负担太重了。我半夜问他，他问我要不要吃夜宵，我说吃啊，吃什么？他说吃垃圾。他连食品2个字都不加，吃垃圾。我们2个对话像2只流浪狗在对话，走吃垃圾，走吃垃圾。我觉得这个也有点极端了吧啊！追求毫无营养，我觉得商家也非常配合。你们有没有看过那种饮料或者零食的配料表？里面会写蛋白质0、糖0、卡路里0。你没有，你写它干嘛呢？配料表就是食品的简历嘛，对吧？你会在你简历里面写4级没过，小提琴不会。什么都不加，还居然很骄傲，你知道？我最不理解就无糖可乐，无糖可乐是什么东西啊？可乐叫肥宅快乐水，没有糖你还快乐什么啊？没有糖你就不是真正的快乐，你甚至都不是真正的可乐。肥宅再也不能快乐了，肥宅只能安康，快乐啪没了。因为我觉得饮料、零食、汤这些都不是必需品，你是因为来享受快乐的。你享受快乐的时候，就不要老想着提升自己了。有没有那种朋友，就是你跟他一起看一个英文电影，看着看他突然说，要不咱把字幕关了吧？啊，我们来练英文。我真的我2分钟就睡着了。他问我说：“你记得电影讲什么吗？”我说：“我记得，电影开头有一只狮子在那边啊。”我为什么要在休闲的时候练英语听力啊？对吧？好好的一句台词。阿甘说：“妈妈说人生就像一块巧克力。”我满脑子都是 A， 阿甘的妈妈喜欢巧克力 ；B， 阿甘是一块巧克力；C， 巧克力的价格是9磅15便士。就像你听脱口秀，很多人都很希望脱口秀有教育意义，如果内容跟梗是一样重要的。你说皮之不纯，毛将焉附？但毛之不纯会冷啊。你不可能听了10分钟脱口秀完全不好笑，但是说但这段表演很有营养。我觉得脱口秀就应该好笑嘛。有人说你肯定是羡慕那些比你有内容的演员，线下专场卖票卖得比你好，说我肯定是吃醋了。我说哎是，但我喜欢吃醋，因为醋也是调味品。我就是为了这个醋包这个饺子。谢谢大家，我小罗。嗨，大家好，我是小罗，我爱你们，也爱自己啊。对，最近写稿写的有点焦虑，其实想每一期都带给大家不同风格的稿子，真的已经绞尽脑汁。我都想要不我写 one liner 好了，反正这个赛道已经变成蓝海了嘛。有点焦虑，你知道，我现在写稿有点注意力缺失了。就是我其实是一个很喜欢看书的人，我现在看书完全看不进去了。我每次坐动车来上海都会带一本书，到了终点就看了2页，就是怎么行万里路读2页书。
真的，我现在包里还放着那本书，是一本张爱玲，现在赛程已经过半了，第一炉香还没烧完。我现在连电子书都听不进去了，我听那个武侠小说，满脑子想的都是现代的事情。我有一次，我听到一个情节是《神雕侠侣》里面那个黄药师跟杨过两个忘年之交在那个酒楼上喝酒，然后遇到敌人，杨过就先冲上去打，就很奇怪啊，残疾人先上。更奇怪的是黄药师他不帮忙，他兄弟在那打架他不帮忙，他就是在喝酒，喝酒就算了，他还说了一句很气人的话，他说杨兄弟这套黯然销魂掌使得真是目眩神驰，我今日便要以杨兄弟的掌法下酒。我当时听到这个，我说掌法下酒，那不就是划拳吗？掌法下酒5、10、15，你杨兄弟都只能出到5。焦虑啊！其实我最近在尝试让自己的生活变得清爽一点，我在尝试戒烟了，因为我感觉我被烟困住了，这种感觉其实挺不好的。有的时候我就觉得我不是想抽烟，我只是习惯了在这个时候要抽烟而已。比如说走路的时候，走路本身是很无聊的嘛，当你走路的时候手上拿着一根烟，你就感觉这段路走的不亏。我有一个朋友，他完全不喜欢走路，1公里都要打车的那种人，但如果你给他发一根烟，你说走走，他就跟你走。一根烟抽完了又走不动，再给他发一根还能走，你感觉像在投币啊！我觉得你给他2条中华，他可以徒步进藏。所以我就想着，要不我就出门不带烟了嘛。结果我烟没有戒掉，非常的恋家。其实出门不带烟，主要就找朋友要嘛，就找人蹭烟，反正他们都会发烟的嘛，他们给什么我就抽什么，就跟化缘是一样的，你知道吧？法号戒烟。但是我发现有一个问题，就是你老是不带烟，他们就不发给你了，他们只会发给有烟的人。我说你发给我呀，他们有你发给他们干嘛？你发给我呀，你发给他们只是锦上添花而已，你发给我才是雪中送炭。我就要你一块炭，火我自己有。有的人会建议我用电子烟来戒烟，说它这个东西可以替代真烟，你抽电子烟吗？我其实有点受不了，你知道吗？电子烟它抽的那个东西是叫烟油嘛，对吗？那不是我们过滤嘴过滤掉的东西吗？啊，你抽那不相当于口罩摘下来反面拿来插嘴吗？我之前看人咕噜咕噜在我边上抽电子烟，感觉很像你吃火锅的时候撇了一碗沫子，然后边上说哟，咵一口给你干。我是试过的，完全没有用，造成的结果就是我抽完一根烟之后，我需要抽一会儿电子烟透一透，有种原汤化原食的感觉。他们跟我说，哎，这个可以替代真烟的，因为它也有尼古丁，电子烟最傻了，就是它也有尼古丁，尼古丁不是烟里面最差的部分吗？我为什么要找个替代品，只留下最差的部分？你会跟你朋友说，哎，你失恋了吗？我给你介绍个男朋友，他一切都好，但是也出轨。电子烟还科技革命啊，叮铃咣啷一顿革命，皇上留下了。我就觉得你保留了电子烟，它不是变成了一个纯上瘾的东西了吗？啊，哎，假如你看电影里面有一个人物他在抽烟，你会觉得是人物需要、角色需要，对吧？如果你看到这个人物他在抽电子烟，你会感觉是演员需要。是吧？我就觉得用电子烟来替代真烟戒烟，就是完全是自欺欺人，就好像你说哦，我减肥我不吃碳水了，然后这边挂着葡萄糖，然后还安慰自己说，我这不是一般的葡萄糖，我这个是薄荷味的斩铁剑微醺葡萄。我其实觉得，我说实话，有的时候我是想要戒掉瘾，但我不想要进入另外一种成瘾。有些人有的时候会为了摆脱一种束缚，会进入另外一种束缚。其实我当时学抽烟呢，也是想要摆脱一些条条框框的束缚。当然，这是一种很廉价的叛逆。但是我有时候会想，这个事情它真的叛逆吗？啊，真的叛？老师不让我抽烟，我就去抽烟；老师不让我留长发，我就去留长发。我也太好控制了吧？如果老师有天跟我说你可以抽烟，但是你不要吃槟榔，我说好，老师，那我去吃槟榔。对吧？我就有的时候觉得，其实我不是叛逆，只是你想做一些别人不让你做的事情而已。所以我其实现在想，我也许看不进书，但是我小的时候很喜欢看课外书，现在看不进。为什么？是不是因为课没了？就像我当时选择跑船，也是不想被现实中的事情困住，结果我被船困住了。但恰恰我唯一一次成功的戒烟就是在船上，因为你买不到就没得抽嘛。
而且我在船上的时候，是我看书最看得进去的时候，所以我现在有的时候想，要不我去船上 gap 1年吧，然后我就翻我的证书，我发现已经过期了，更想去了。谢谢大家，我是小罗。哎，大家好，我是小罗，大家好。很开心可以录到决赛，快下班了啊！对，其实写单口本身这件事情让我觉得很开心，我觉得到决赛也很不容易。其实也没有太大野心，想一定要获得什么。这件事情，感觉有的时候跟同行很难对齐。就前段时间，大概1年多前吧，我来上海讲开放麦，我们俱乐部的人就叮嘱我说：“你去上海，你要想办法被看见。”我说：“我又不是鬼，怎么是谁看不见我了？我去哪里被看见？”我去那种脱口秀演员专门去的酒吧，然后一有明星出现，我就抱着瓶啤酒在那边逆风如解意，容易莫摧残。没有什么野心，其实我就写段子本身快乐而已。我们小的时候好像一直在被教育，你一定要完成一件事情才能够快乐。我小的时候有一阵子很流行一个玩具叫4驱车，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玩过。我当时很想要一辆，我就跟我姐姐说能不能买一辆给我。她就说如果你现在就要，我就只能给你买盗版。但如果你能忍到期末考结束，我就给你买正版奥迪双钻。我说那我当然要盗版的啊。期末考结束谁还有心情玩4驱车啊？而且4驱车盗版的会怎么样吗？他会跑到一半停下来叫你输入序列号吗？但我真的太单纯了，我姐姐给我送我的那辆4驱车啊，它是后驱的，它甚至都不用电，你只要把它往后拉一下。其实我取这个名字，艺名叫小罗，就足以证明我完全没有野心了。因为我取这个名字的时候，甚至没有查重一下有没有另外一个演员叫小罗。就有的你们知道上海有个演员叫小罗的吗？就我讲了2年单口，我才发现，我就在微博给他发私信，我说你好，我也叫小罗，我也说脱口秀，请问你会红吗？我想说你要红，我可能就要换 ID 了。他就很大度，他说放心吧，我不会红的。过了一会儿，他问我你会吗？其实名字也是一个代号而已。我之前有个更朴实的名字，就是我妈妈本来给我取名字叫罗雨生，因为我是下雨天出生的男孩，就是我们那个年代取名字就是这么随便，下雨天出生就叫雨生，刮风天出生就叫风声，教室里风声雨声读书声。后来我妈跟我说，我改名没有叫这个名字，是因为我出生的那一年，我的老家经常下雨，有太多人叫雨生了。你在小区里面喊雨生，会有4、5个雨生跑出来，你知道那是一种什么感觉吗？那是一种与生俱来的感觉。我出生在福建西部的一个靠山的多雨的小县城。如何多雨呢？就这么说吧，17岁那年的雨季，雨停的时候我都20了，极其多雨。县城不像城市市政建设那么好，会有很多积水，下过雨很多小水坑。我整个童年最讨厌的事情就是有的小朋友他自己全副武装，他穿了雨鞋，他就会故意去跳那个水坑，然后那个水就会溅在你的小白鞋上面。这是一种非常高级的霸凌，他不亲手打你，他让你的妈妈替他打你。你知道有的小朋友他穿了雨鞋，他就故意踩水坑，他干的地方他就不踩了，他是这样子跳着水坑回家的。我不知道怎么形容这个画面，就你们玩过打水漂吗？就老师说放学喽，哔哔哔哔哔，小朋友就回家了。后来我索性我受不了了，我就开始穿那种3、4块钱一双的塑料凉鞋。那个很好，你们塑料凉鞋不怕弄脏，对吧？甚至一场大雨过后，它更干净了。我是一个凉鞋爱好者，我9岁的时候跟着我们全家搬到厦门这个城市，当时我就天天穿着凉鞋。但我发现，就是城市的小朋友他们不穿凉鞋，他们甚至觉得穿凉鞋非常的土。我觉得你们真的不懂，我就在等一个下雨天，我要在下课之后给你们上一课。你知道城市的小孩就是会比较时尚一点，对吧？有的妈妈会把自己小男孩打扮得特别可爱，穿那种黑皮鞋，袜子拉得高高，头发烫得卷卷的。我刚转学过来，我看到他，我说哇，牛顿，很想要融入他们。就他们不懂我的，就他们天天说我穿凉鞋土，他们不懂我的快乐。我觉得他们不懂我下雨天竹杖凉鞋轻胜马的快乐。他们打车回家了。
我一直有在尝试融入厦门这个城市，我一直在学闽南语，我到现在都没有完全学会，但我学会了纯正的闽南口音普通话，导致我很容易被人当作纯正的厦门人。小学的时候，我经常中午会去吃沙茶面，有时候我点菜点到一半，阿姨就会突然切成闽南语。我说大肠、猪血、鸭血，她就说：“哎呦，阿迪啊，出来不猪肩啊，来讲沙爹米。”我说好。Shut up, just give me the bloody noodles. 很想要融入大家，男生嘛就很喜欢攀比鞋子，对吧？大家都穿一款同样的鞋子。我记得有一年初3很流行一款滑板鞋叫 Vans， 哇，我就去存钱买了我又舍不得，就是一双布鞋，卖我300-400块钱一双，我就去买了一双 Vans 的平替，就是它跟 Vans 完全一样，但它没有 Vans 的标签。但这双鞋啊，它只要没有 Vans 的标签，它看起来就像一双老头穿的鞋。我本来以为我能驾驭得了它呢。直到有一天我上学的时候，发现我的鞋子被我爷爷穿走了。我发现我很难融入大家的逻辑，我经常很难进入大家的逻辑，就好像我以前大家都上节目，我就不上节目。今年我上节目了，哎，有2个节目，就好像我融入了大家，哎，大家分家了。我到现在都没有理解今年为什么一定要有2个节目，好像资本一定要把我们分开一样。对吧？就现在看个综艺很难，你还要研究制作团队。之前我看个综艺，人家跟我说，哦，你看这个综艺你要去那里看，你看那个综艺你要到这里看，我去哪里看？我会员充在哪里就在哪里看。我只是消费者而已，我也不想管你们的资本逻辑。你真的在乎那些资本分分合合的事情吗？你们在乎这个电子公司合并了那个科技公司，这个公司合，你们那么喜欢合并，你们把共享充电宝合并了吧？我喜欢玩这个玩具呢，是因为我觉得玩具本身好玩，不是因为这个玩具能赢过别人的玩具。我姐姐当时送我那个车呢，它的学名叫回力车，其实挺好玩的，就拉着弹，对吧？挺好玩。但是小伙伴就一定要跟我比，他们拿他们的正版4驱车跟我比。我说行吧，那就比一下吧。我们就在县城的马路边拿那个粉笔画了一个起跑线，他们就把4驱车开关开好，然后按在那里。我也把我的回力车按在那里，然后往后退。我说我让你们2米。我那个车弹出去跑了10米就停下了，但他们的4驱车就再也没有回来了。谢谢大家，小罗。谢谢小罗的精彩表演，喜欢他的观众朋友们不要忘记为他投票，投票倒计时最后3秒钟，3、2、1，请锁票。谢谢小罗。罗老师之前是非常喜欢小罗，对对对，说今年的最大黑马也许没有之一。我一直特别喜欢，因为，我第一次来看的时候一个误解，只是觉得他文本特别的好，然后表演好像只是正常，但后来回去看，我没在现场，但是播出的那些发现表演也很厉害。我听到你们同事说的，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就是。有很多你们同事说小罗是这个圈子里最酷的一个演员，因为他虽然来参加了比赛，但是对每场比赛的结果的重视程度远不如他想表达一个东西，或者他尝试换一种风格，或者是另一个主题这类的东西。这个传闻是真的吗？没有你们说的那么漂亮，但差不多吧。就是特别酷的一个人。还有就是今天这个是刚写的吗？不是，但是是很早之前写的。是一个比较老的段子，当于刚入行的时候的。但是我有一些困惑，刚才就是比如说你念了那个《甄嬛传》里的那2句诗，就是逆风如解意那个，容易莫摧残。但是那个一般念到古诗词这种夹到段子里的时候，会留一点儿时间上会说的慢一点，让大家理解那个怎么回事。结果你刚才就特别快的带过去了，所以我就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因为这个梗它本身跟表达无关，我觉得不值得，这个包袱不值得抖得那么大，就随口带了一下，明白。所以反正我就特别喜欢小罗，但是可以说但是吗？可以说，太可以作为小罗的粉丝，我不知道还有没有下一场，所以有点百感交集吧。但是大家都说你特别酷，也不太在意比赛结果，所以我就为你高兴。好，谢谢罗老师。天天姐呢？
对我对你整个表达里面的有一个点比较感兴趣，就是你说其实之前我相信这些节目都找了你嘛，然后你也没有上，那今年是为什么决定要上节目？我这个人挺奇怪的，就是我之前没有办法回答我自己为什么要上节目，然后今年有一个人反问我你为什么不上节目，我也回答不了。哦，对对对，大概是这样吧。所以说服你去干一件事情的方式就是让你反向操作，有可能不知道为什么不要，所以你就去了。有可能。那你为什么不要拿冠军？这个是我不要的吗？那你自己有这个野心吗？还行啊，其实啊，我觉得。因为他们刚才在讨论你的这种就是比较云淡风轻的态度嘛，我因为我的感觉好像不是这样的，我觉得你是有野心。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我叫小罗啊，是一个线下的单口演员，也是一个喜剧编剧，会写一些 sketch 什么的。去年爱奇艺有个节目叫1年1度喜剧大赛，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啊？我是那个第2季的编剧啊，你们可以去看一下我写的作品叫《社畜的愿望》啊，不会耽误你们很长时间，因为被剪了只剩25秒。然后我之前有另外一份正经工作啊，辞职的原因是因为那个工作强度太大，身体吃不消了。我辞职之前做了一次体检，你知道那个体检报告如果指标偏高的话，在那个数字边上不是有个向上的小箭头嘛，对吧？我打开我的体检报告，几乎所有箭头都向上，我以为我升级了。真的太累了，我辞职之后没事干，我在家玩吃鸡啊，我都玩进去了。我说这不就是我吗？啊，天天背着个小书包，没事就找个地方蹲着。一天到晚收到。我之前是在一个事业单位工作，我觉得从事业单位辞职有很多很微妙的感觉啊。首先你没有办法跟你的父母开口，对吧？你跟他们说爸妈我决定辞职了，他们听到的是爸妈我决定去死。然后你的朋友也没有人关心你啊，也不给你介绍工作，也不关心你，就天天阴阳你。我辞职之后过了2个月，我跟我朋友去吃那个冷面。然后走到饭馆里面，我那个朋友就说：“哟，这不是你刚丢掉的铁饭碗吗？”哎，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在事业单位工作呢，一天到晚被人家阴阳。我觉得就是一份普通的工作嘛。之前我说我是事业单位的，然后对面人就会说啊，我知道，你们福利很好。我说没有，到手7、8千块钱没了。他说，哎，我知道呀，福利很好，你知道什么呀？我怎么不知道啊？你感觉他讲话像暗访一样，不是我每次都问，哎，我知道，我说好，行，我知道，我说账面上是8000，好吧，其实每年中秋节发1桶油。我现在主要的收入来源就是靠写一些搞笑的短剧、脱口秀、商务、企业年会，这是我主要的收入来源现在。然后会接触到一些甲方，其实我是一个很适合当乙方的人，我耳根子超级软。我是一个耳根子非常软的人。我们抽烟的人坐动车啊，坐到那种5分钟的大站，我们不是都会下来抽烟吗？但是不到1分钟，那个乘务员就会叫你上车。但是他叫我上车，我就会上车。我每次上车之后，我坐下来之后，我透过车窗，我就会看到一个大哥在那完整抽满5分钟。我感觉他能干大事，他能追动车。我超级适合做乙方，我是一个耳根很软，我对甲方几乎没有什么负面情绪，我对甲方就唯一的一个要求，我衷心的希望全世界的甲方都能明白一个道理，叫1分钱1分货。真的，我半年前我遇到过一个甲方就你说他不懂喜剧吧，他又看过电视，假模假样的在看你的稿子，说，哎呦，这感觉跟那个电视上都不一样啊，感觉跟那个什么果的都不一样啊。他说，哎，你们线下演员跟线上演员写的东西都不一样的吗？我还很耐心跟他解释，我说老板是这样，我们线下演员呢就好比是那种普通的安卓机线上演员呢就好比是 iPhone， 我们做工虽然没有他们那么精良，但是功能是差不多的嘛，对吧？你非要说有什么不一样，那就是有些格式我们这边可以，他们那边不能播嘛。我说老板，你看过电视，我们就更好沟通了。哎，你看这个段子，你看这是不是至少一个灯？至少一个灯，他还挺懂。他说一个灯哪行啊，一个灯都要被淘汰的呀，起码要3个灯吧。他说我很喜欢那个刘海，哎，喜欢那个刘海。他跟我说你就跟他写一模一样的嘛。我能跟他写一模一样的，我为什么不上电视呢？对吧？大家聊天真诚一点嘛。那你那么喜欢徐志胜，你为什么不找他来写呢？该不会是因为请不起吧？
对吧？1分钱1分货，你花的就是普通手机的钱，你为什么要去追求 iPhone 的品质呢？你会在手机店里面拿着一个1000块钱的安卓机说，哎呦，这跟那个什么果的都不一样啊。就一个摄像头啊，一个摄像头淘汰了，那3个摄像头啊！哎呀，我喜欢那个刘海，喜欢那个刘海，喜欢那个刘海。其实我辞职的原因很简单，是因为我上一份工作的作息非常的不规律。我现在是一个被动的在全职做喜剧的状态。我现在作息非常规律，每天写稿写到早上5点。我觉得人在这种时刻，就是什么阴暗的想法都会有，很想抄袭。很想抄，尤其那种一次性的商务稿件，阅后即焚，没人发现了，就靠自觉了。什么君子慎独啊？君子慎独是因为君子没有熬夜熬到5点。但我又觉得我应该堂堂正正的挣钱，我是不是应该站着把钱挣了？但是现在已经5点了，我知道我 Ctrl+C 加 Ctrl+V 我就能下班了。我在凌晨5点钟，我天人交战，我又想站着挣钱，我又想早点下班。有一天我实在受不了，我就把键盘上的 Ctrl 抠掉了。我发现我在生活中是站起来了，在游戏里我蹲不下去。谢谢大家，我是小罗。